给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好啊。哥。傻瓜吧。小 Z， 我妹妹跟你相爱一场，给点青春损失费和分手费不过分吧？有话好好说吧。我认识他不到一个小时，他给我来了句分手，我连他名字都不知道啊！快给钱，别废话。你不会没钱吧？哎，你说谁没钱啊？我告诉你，我有的是钱，但我人不傻，我给你们那叫助纣为虐。你小嘴挺硬啊！王八蛋！是他？不是说跟我去领证吗？放我鸽子跟别的姑娘在这儿鬼混是吧？等会儿那个……这没你说话的份儿，你给我滚出来，说清楚！你还记得我？记个屁！哎，你俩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谢谢你啊，未婚妻。你别乱叫啊，恩公还揍我。其实就算你不出手，我也搞定。我练过。得了，以后这种事情你可得注意点，撩妞有风险，下手需谨慎。啊，撤了。哎，我们之前见过。这套路太老了。机车。思桥幼儿园签到处。哦，我不是这小子的爸爸。哦，妈妈签这边。你是那个妈妈？我这一身正刚正阳扑面而来的荷尔蒙，不足以解释一切吗？为了表达感谢，我请你喝一杯吧。你跟我喝，我怕你想戒酒。斗胆一试。怎么啦？我想有个妈妈。那我也没有爸爸呀。轩轩，我把我爸爸送给你，好不好？好呀好呀，这样轩轩就有爸爸和妈妈。那轩轩，把你妈妈给我吧。老师，辛苦您了。在了解情况，那这里就啊，交给我们吧。不哭了啊，晨晨，跟轩轩道歉。我不，轩轩都答应我了，我拿爸爸换他妈妈又反悔，我不要爸爸了，爷爷不能没有妈妈。哎呀，好了好了。不哭啊，妈妈跟你保证，妈妈永远都是轩轩的妈妈，好吗？嗯。我不管，我就要管，我才不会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是爸爸不好，轩轩都不要你了，就要妈妈不要爸爸了，爸爸走。宋星辰，宋星辰，别闹！我跟你说过几次了。哭哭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。哎，你冷静一点，孩子还小。我就要妈妈，不要爸爸了，爸爸。宋星辰。宋星辰。晨晨，妈妈抱抱。
其实你心里是爱爸爸的，对吗？对。那晨晨要是把爸爸给了别人的话，晨晨可就没有爸爸了，那会怎么样？会想爸爸。所以我们不能随便把爸爸送给别人，对吧？晨晨，以后如果你想妈妈了，可以管阿姨叫妈妈。真的吗？真的啊，萱萱也答应了呢。嗯。可是晨晨刚刚说了让爸爸很伤心的话，是不是应该跟爸爸道个歉啊？去吧。我太想要妈妈的，也爱爸爸的。晨晨错了，爸爸不伤心。晨晨乖，谢谢。没什么事吧？这喝了酒嘛，聊一晚上很正常的。啊！啊！好了！啊！雷欣，你做了什么？你的人！